大家好，我是麦子学院的高级讲师 Tiger。 今天这一讲呢，我将继续和大家一起来实现这个麦子商城的前端首页面的一些功能的设计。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本节课的一些知识要点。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在上一节呢主要给大家讲解了这个首页面的一个这个轮换图片的一种特效的设计。那这种特效的设计呢，在很多的商业网站当中呢都会用到，所以这里呢我们给大家会讲解这个案例。那在我们之前呢讲的一个课程当中，这是手把手的带大家一起做一个企业门户网站的这个课程当中呢也有这样的一个案例，但是呢当时我们使用的是纯手写 JavaScript 函数来控制实现这个图片的这个轮换。那么我们本节呢主要给大家讲解的是利用jQuery 的这个函数框架来实现这个图片的这个轮换的效果。它的原理实际上非常简单，就是利用了我们先显示一张图片，这些图片呢实际上都是包含在我们这个网页当中的这个图片标签，主要我们是利用了这个 jQuery 的这个函数来控制显示其中的一张图片，其他的就隐藏。那么另外呢，像这里的这个标签，这个标签呢我们也是给它定了一个点击事件，当它点击的时候它也可以切换到指定的这个图片上来。那么这里对于这个图片我们也要给它切换制定一个这个点击事件，当点击它的时候呢可以让它这个跳转到其他相关的页面。因为它这里呢会涉及到自动的这个轮换自动的循环展示这个图片呢，这里会使用到一个定时器 set interval 这样的一个定时器设置定时器定时的执行切换函数。那这里面一些特殊函数的说明，这里呢 filter 这个 visible 这个函数的作用，它实际上是用来获取可见的元素，还有 unbound 是用来从匹配的元素当中删除绑定的事件 unbound。 比如说我们给它设计了一个什么绑定的一个什么事件，那么我们绑定事件是用 bound 这个函数来实现的，这里 unbound 就是卸载，相当于卸载这个事件。还有这个save links， 那么这个函数它是用来获取包含匹配元素集合中的每一个元素的唯一同倍元素集合。那么这些函数呢我们都可以，我们这里呢给大家共享了一个这样的 API， 那这个 API 里面呢实际上都有这些函数。这里呢有个数差表，大家可以看一下，比如说这个 unbound， 我们直接去找这个 unbound 这个函数，在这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呢有些不好找，我们可以直接在这里来写 unbound， OK 就出来了，看没有？ unbound 是反向的操作，这个是 unbound 是删除删除元素中一个或多个事件。这里呢有这样的一个例子，这个符号呢代表的是一个库函数，也就是说通过这个库函数去匹配这个这个网页当中的这个 P 标签，然后 P 标签 unbound 就卸载所有的事件，取消所有的事件。如果 P 标签它里面可能有其他事件，比如说 click 事件，这一个呢是取消它的 click 事件。那么这里面有这些基本的功能比如说这里呢是这样的一个 P 标签，然后绑定了一个 click 事件，然后当点击这个 click 事件的时候呢去触发这个函数，去触发这个函数，这个函数里面的内容呢是由这个基本的需求来实现的。那完了以后呢我们就可以使用 unbound 去取消这个事件。那么还有就是刚才我们在课件当中给大家提到的这个 save links 大家可以呢看一下，可以查一下，它是用来获取包含匹配元素集合中每个元素所唯一的同倍元素的元素集合。这里呢也有相关的例子比如说这里有个 DIV 里面呢有个 span 标签，然后也就嵌套了一个 span 标签，
然后这是个 P 标签，啊，这里面又来了一个 P 标签。那么现在呢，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库函数找到网页当中呢这里面所有的这个 DAV 标签，然后通过这个 siblings 这个函数呢去匹配，啊，这里使用了这个 snect 这个样式的标签，那么它得的结果呢，它获取到的实际上就是这个标签啊，这个标签。哦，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个利用 jQuery 可以轻松的去找到我们所需要的元素啊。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给大家准备的，这里呢有个案例啊，这里呢我下来呢写了一个 demo， 这个 demo 呢基本上实现了这个图片的一个轮换的效果，大家呢可以呢先来看一下。OK， 那么这里呢这个效果呢就出来了哈，看没有，它是自动轮换的一种效果，点击它的时候它会自动切换到我们对应的图片上来，然后点击它的时候呢它可以链接到对应的这个路径，但是我们这里呢因为没有这个给它添加这个图片的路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代码的实现，这里为了节省时间啊，因为这个代码量特别大，我们所以呢把这个代码呢提前写好，然后给大家去讲解就可以了。这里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把这个图片呢稍微放大一点，把这个内容。首先我们要使用这个 jQuery 的这个函数框架， jQuery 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函数框架，那么如果要使用的话，你就必须呢首先要嵌入这个 jQuery.js 的这个库函数文件。好，那么这个 JS 文件先把它放进来，然后下边这个有个迷你包迷你文件，这里我们使用了 1.90， 这个也可以把它弄进来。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上边呢，我们实际上是一个什么呢，实际上是它的一个这个 CSS 样式。好，我们呢干脆切换到我们的这个 IDE 编辑环境当中来看，这样呢颜色要更清楚一些。好，那么这个是banner 它的一个 CSS 样式，然后这个呢是它的 imagine 就是它图片的大小，图片的高度，然后这里呢给它这里放了一个背景的颜色，比如说这个，这是我们要放这个标题的这个背景啊，就是我们这个要显示这个图片。好，然后呢这里面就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样式，这个样式呢其实都非常简单，大家下来呢可以呢依次的去看一下。这里呢是我们上一节课所讲的这个还没有完全实现的一个案例，这里呢我们先打开看一下。好，接下来我们要去实现中间这一块的这个图片轮换的效果。首先呢大家需要做的是，就是我们来看一下，对，好，那么这里呢我们之前呢设计了两个 CSS 样式，我们现在呢把这个 CSS 样式呢剩下的这个把它先粘贴过来，好，粘贴过来，粘贴到这里，这个是我们现在对应的这几个DAV， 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 banner list， 就是用来放图片的一个容器一个列表banner， 我们前面说了这个是相当于是一个banner 广告然后呢这里是ul 标签， ul 标签呢这里面放的实际上是这个对应的这个是一个标一个列表，就是一个按钮列表然后这里呢是放这个背景，这个呢是放下边的这个信息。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它们的这个基本的样式OK， 来看一下它的这个设计，是这样的一个基本效果这样的一个基本效果。那么我们之前呢在这里面设了一个 display 为 none， 我们先把这个去掉去掉，因为我们在 CSS 当中呢已经做了相关的设计，
现在就是这样的一个基本效果啊，全部放在这里面进行层叠啊，层叠显示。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可以把这个 jQuery 啊把它复制过来。jQuery 复制过来以后啊，大家注意了，对于我们要使用这个 jQuery 里面的这个语法的话，首先我们要先把这个 jQuery 的CSS 文件JS 文件先把它放进来。哦，那么这里呢其实已经有几个了，对不对？我们可以呢把这个 jQuery 直接拖到这里。哦，或者你可以呢先把它复制一个，复制到这个图片文件夹当中，然后再来啊直接拖过来，这里就有一个了。因为我们刚才的这个案例呢是到时候不好维护哈，主要是单独把它放在这个图片的文件夹当中。哦，包括刚才的这里还有一个这个迷你文件包啊，迷你文件就是我们的这个，也可以呢把它放进来，因为这个函数里面有些也是可以直接拿来使用的。OK， 这个呢不能放在这里啊，把它放在这儿。然后下边呢是 CSS 的一个基本的样式哈 ，CSS 基本样式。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给大家简单讲解一下这个 JavaScript 的这个语法。同样的，我们首先呢需要给它放一个 script 的一个脚本啊，在这里。然后呢，我们再把这个代码啊，把它 copy 过来。好了，这里呢，我们把这一段 JavaScript 的脚本代码呢，把它复制过来。啊，直接覆盖。那么现在呢，大家可以呢一起来看一下这里的这个基本语法。首先，我们在这个脚本当中定义了一个 n 啊 t 啊都等于它初始呢都等于零，还定义了一个全局变量啊 count 啊，这是一个计数器相当于。然后这里呢是我们的一个 JavaScript 的一个基本的，在这个 jQuery 的一个基本的写法。这里呢是获取这个文档对象，然后利用这个库函数获取文档对象，然后所有的文档对象准备就位以后呢，然后我们这里呢来写这个函数。function 里面，首先我们去找到啊 banner 这个标签，找到 banner 标签，它下面所有的 a 标签，那也就是这句代码的作用呢，实际上就是找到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啊。等一下，找到这个 bar list 这个标签下面所有的 a 标签，这句代码的作用实际上就是这个。找到它的这个标签以后又做什么呢？找到这个标签以后，然后获取它的 length， 就是它的长度，也就是说去统计有多少个这样的标签，然后呢把这个计数呢赋值给这个 count 的这个全局变量。然后接下来就是去找这个 a 标签，如果它这里不是 first， 不是第一个的话，我们呢就把其他的标签呢就全部啊调用这个 head 函数。这个 head 函数呢就是 jQuery 啊 jQuery 点四一这个函数里面的这个一个函数啊，封装的一个函数，就让它隐藏起来。然后我们再去找到这个 banner info 的这个标签 banner info。就是用来放取这个文字信息的一个标签，这里呢为了方便我们可以呢找到把这个文件打开，这里面内容呢是一致的，就是找到这个标签哈，找到这个标签，找到以后我们来看一下，去给它设置 HTML 的内容，那这个内容是什么呢？这个内容呢就是找到这个 banner list 标签里面的第一个那 first chart， 就是它第一个子标签，然后找到它的 image， 然后呢找到第一个图片，获取它的这个 alter 属性，
翻的这个获取它属性，然后把这个属性呢获取到以后，复制给这个 HTML 的，就是这个标签啊，这个标签，通过 HTML 函数给它复制过来。什么意思呢？就是说白了，就是找到这句代码的意思，就是首先找到这个标签里面的第一个 A 标签里面的 imagine 标签，然后找到它的 author 属性，然后这个属性的值呢拿过来以后复制给这个 banner info， 就放在这里，然后就把它放在这里。它的功能的这个功能的意思就是这样的一个基本的意思。然后接着就是这里呢，给它下边我们来看一下啊。然后呢，我们给这个 banner info 标签呢设计一个点击事件。这个点击事件呢，就是当我们点击到这个图片的的时候，然后呢，我们就利用 window.open 这个函数呢打开，打开这个标签，打开，然后呢，并且呢，这里是找到这个标签，并且找到我们显示的第一个标签，取出它的 HRA 属性，就是我们的 A 标签的这个链接属性，然后打开一个新的窗口显示。这是相当于给这个容器，就是用来放图片这个容器呢定义了一个点击事件。然后第四一个这里呢，第四一行这一个呢就是 banner， 找到它里面的 li 标签，并且呢给这个 li 标签呢设定点击事件，给它注册一个点击事件。这个点击事件的内容是什么呢？内容呢就在这里面哈，大家可以看一下。那这个点击事件的内容呢，实际上首先第一个首先要去获取这个这个值，它的文本值，然后减一呢就是循环的初始，这里呢如果它超出了这个循环呢就返回，然后呢同样的把这里面的这个 imagine， 找到 imagine 的这个循环的时候，找到它的这个 alter 属性的值复制给这个banner info 这个 HTML 属性。好，这个到这里呢这个循环呢点击事件就结束了。结束以后也就是它循环的时候就这样。然后后边呢这里就是 unbound， 就是卸载它点击事件，卸载点击事件。然后 click 点击的时候 open， 然后打开，打开这个 A 标签对应的这个正在循环的这个标签，取出它的 HRA 属性，点击的时候也就是说打开一个新的窗体，然后下边呢就是控制它的显示和隐藏，当它找到匹配的这个标签它正在显示的时候，就是这个 A 标签 list 它正在显示的时候，那么这个 fade out， 然后就是这里呢这个函数fade out， 这就是一个退出哈，退出，它这里的500呢实际上就是在500毫秒内慢慢的退出，然后它 parent child equal 这个对应的，然后这个它的副容器对应的下边的这个子容器以及 equal i， 就是我们对应的这个正在循环的这个 i 标签，然后 fade in， 然后又进来，也就是说这里呢它先过滤显示的这个标签500毫秒内，然后慢慢的退去，然后它对应的副标签下面的下一个子标签然后又显示出来 fade in， 又呈现出来，这样就形成了一个交替的一个效果。然后 diamond get element 的 banner style 这里呢设置它背景呢为空就没给它设置背景色，也没给它设置任何背景图片，然后这里呢给它加上了一个on 的一个 class 的一个效果，这里呢我们把这个 on 的这个效果呢是放在这里面的然后下边呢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比如说 banner hover， 就鼠标移动上去的时候然后清除，这里呢有个定时器clear， 这里呢我们专门设计了一个定时器 show author， 就是自动的去调用一个什么样的函数，
调用这个 showAut 就自动的这个触发了这个函数。因为这里面呢涉及到这个 NN 呢，相当于是个计数器，这个计数器呢这里要自动增加，它才能在这里面去控制。好，所以这里呢就是每隔4000毫秒，就是4秒钟去调用一次这个函数。那么调用一次函数呢，它就会改变这个 N 的值，改变 N 的值呢，它就会去调用这里面的这些函数来实现这个图片的轮换。那么这个 banner hover 就是鼠标移动上去的时候呢，这里呢会显示相应的一些功能，就是清除这个浮动清除这个定时器的这个对象。就是说当鼠标放到这个 banner 的这个图片这个容器上面来的时候呢，放在上面来的时候就定在那里，这个时候呢图片呢它就不会再切换，这样呢我们用户呢他就可以认真的去看这个图片的内容。那么这个函数这里呢已经给大家写好了，大家可以呢直接拿过来使用，直接拿过来使用。我们这里呢来看一下，把它保存一下，保存了以后我们在浏览器当中再来预览一下它的一个基本的效果是怎样的，刷新一次。大家可以看一看它这里呢点击，它会进行一个展示。 OK， 那每隔4秒钟它会自动的切换下一张图片。当然这个高度这个高度呢我们可以呢在 CSS 样式当中进行修改。那么这个 CSS 样式比如宽度是这么多，高度呢我们根据效果图比如说给它一个280的一个宽一个高度应该是没有问题的。那下边的这个图片的宽度呢我们也给它定一个280。其他地方都不需要改了。其他地方都不需要改。其实我们这个功能呢给大家封装好以后，大家以后拿去做其他的一些项目案例的时候呢，如果需要使用到这个图片轮换的这个效果，可以直接拿过去使用。就把这个代码，这个代码呢就包含了我们刚才所写的这个 CSS， 把这一块就是专门针对于这一块的这个应该是从这里开始这个轮换的这个 CSS 效果，把这个 CSS 拿过去，然后呢把 JavaScript 这个拿过去就可以使用了。注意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因为这里使用的是 jQuery 来实现，所以说我们这个jQuery 的这个 JS 文件呢也需要放进去就可以了。那么今天这一讲呢我们就主要给大家讲解了如何使用 jQuery 去封装一个这样的函数，然后这个函数呢实现这个图片的轮换效果。那么大家可以呢下来认真的去研究一下我们给大家写的这个代码其实呢不难理解如果对于某些函数理解不太透彻的话，大家下来呢可以认真的去看一下这个 API， 就是我给大家分享这个 API 那么这些函数它是什么意思对不对，那么这个函数呢结合了这个 API 去理解呢应该是很好理解的。好了，我们今天这一讲呢就先讲到这里。今天这一讲呢我们主要是给大家一起呢完善了这个图片轮换的一个基本效果。那么大家呢下来可以自己呢根据我们这个课程的内容呢自己呢去设计一下。好，下一讲再见。